基本的 YouTube、Netflix、Disney Plus 都有。如果有想要外接其他的讯号源，只需要插上 HDMI 线就可以直接投影。现在呢，我手上的这一台是我目前知道最小的投影机，有多小？比我的手机还要再小一点点。整台机器的重量甚至不到150克。这是 LC Yeaber 掌上投影机。投影机本身是没有内置电池的，使用时需要额外供电，可以使用变压器或是直接接上行动电源就能使用的。附赠的脚架是磁吸式的，只需要把投影机架在上面，就可以架在任何地方。投影机有支援正负40度的自动校正，不管你怎么摆，它都可以是一个完美的四方形。投影的距离最短30公分，最长可以到3公尺，亮度是110 ANSI。以这么小台的投影机来说，算是非常足够使用的。我自己最推荐的投影距离大概是2公尺，投射出来的荧幕大小大约是72寸左右。在无光害的情况下，这个距离的亮度跟色彩饱和度都表现得非常不错。投影机有内置 Android 系统，像是基本的 YouTube、Netflix、Disney Plus 都有，不需要再额外接其他的讯号源就可以直接看片。当然，它也有内置喇叭，完全可以说是追剧神器啊！都被录下来了。如果是想要追求更好音质的人，虽然说机器上是没有 3.5mm 的接口可以让你额外接喇叭，但是可以透过蓝牙连接的方式来连接更好的喇叭，获得更好的音质。这个是我们家的宝宝。现在已经11个月大了，最近都会一直爸爸妈妈的叫。投影机上方有一个触控面板，可以直接当作滑鼠操作，或是也可以使用附赠的遥控器操作。如果有想要外接其他的讯号源也可以。投影机的后方有一个 HDMI 孔，你家的各种游戏机，像是 Switch 啊、PS5 啊，只需要插上 HDMI 线就可以直接投影。那投影机一些基本的数据网络上都有，这边就不再多做说明，有兴趣的人呢可以直接点连接进去看。那我这边呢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使用这个投影机一个礼拜的心得。我必须说，这台 LC Yeaber 的投影机它最大优势就是真的非常的轻巧方便，其实在使用上也可以感受到它的便携性，甚至比我的手机还要轻，想要随时收到口袋来也完全没有问题。不管拿到哪里你都可以使用，像是客厅、房间，甚至你在厕所大便的时候都可以使用到它，平常会野外露营或者是旅游的人都非常的适合，毕竟它是一台可以随身放到口袋的投影机。总之我觉得还算是一台非常值得入手的随身投影仪啦，推荐给大家。